啊！我呀，好热啊！你们这些混账，被什么东西给我吃？啊？ 石敢当，为什么会这样？他会不会有事啊？你们放心，只要金丹在他体内运行一周天，他便会无事。小石头，小石头，我,我为什么会在这儿啊？石敢当，你真的不记得之前发生的事情了？我记得像是做了一个梦，我一直追着你，啊，还有，我猛掐好彩妹的脖子。 你不是做梦啊！你真的几乎掐死我！我心肠不可能这么狠毒。天道助弱，也难怪你。是无极天尊把你的本性迷失，你才会身不由己，有如此恶行。好在妹对不起。来，打我，用力的打我。算了，大家都是被无极天尊害的，我怎么会怪你呢？幸好有这位玉恒子道长给你吃了灵丹。 你才清醒的、啊，谢谢玉衡子。贫道只是用了七宝金丹，镇住无极天尊在你体内所施的魔蛇咒。七宝金丹有七七四十九颗，你要每天吃一颗，否则魔蛇咒又会再次使你迷失本性。如果你在七七四十九天之内不能化解，你将会再次沦为天尊的傀儡。那怎么办呢、啊？你们要南行三百里，那里有一处地狱谷，石敢当。 你要全身泡在硫磺泉里面，才能够彻底的解除魔蛇咒。这么简单就可以解除魔蛇咒啊？不过泉水太热，石敢当又是血肉之躯，所以你们一定要去东海取冰魄神珠护体。怎么样才能取得呢？只要你们随缘而努力。道长啊，你能够救我们，那你能不能也救我娘啊？你娘被困在灵渊，那里有无数的冤魂，怨气极深。 贫道只要稍微走近，也会心绪不宁，而且元气也会受损。这次恐怕贫道也无能为力。那就是没办法了。看起来那个玉衡子并非是一个心术不正的人。为什么石敢当偷赤练剑的时候你不出声啊？他偷赤练剑的时候你还在茅房呢。后来他把剑放进衣箱，又拿女子的亵衣盖着，我怎么可以出来见你呢？你怎么这么多禁忌啊？ 我们去了地狱谷，就能解石敢当的魔咒。接着该怎么样才能救出我娘？记住，三人同心，其利断金、嗯。床头婆婆，那这个婆婆会飞天呢？她是地仙，也是我娘的朋友。 你们毫无损伤，太好了。床头婆婆，我有一点啊。其实你们不应该去天尊宫。我给你们的通天神镜是想带你们去宴喜的祖屋，帮他抽出懒金。我们已经成功了。谢谢你啊，床头婆婆。要不是你，我的瞌睡症也不会治好。其实你们应该留在宴喜的家，不应该再管别的事情。哎，你们怎么斗得过无极天尊呢？ 我不要你们冒险，哈！谁知道无极天尊还是有办法引你们去天尊宫？哎呀，为什么不早点跟我们说呀，床头婆婆？我刚刚才被人家罚完做凡间服务令，现在又要带一个重要的消息给你们。啊，季大夫，感言怎么样啊？ 娘，妹妹为什么会这样？啊？他们听不见你说话。嗯、感言不只有美人老，还积郁成恶疾，已经病入膏肓了。刘毅<一>，他是心病，心病还需心药医，只要看见刘毅，他就会好转。哎呀，感言啊，大哥已经去带刘毅回来，你听见没有啊？感言，刘毅。 糟了，我我可能会害死敢言。你说什么？之前你不是说刘毅躲在梅龙镇吗？我就叫阿宝、阿胜去去弄死他。这么狠毒的事，亏你做得出来！那时候石敢当已经迷失了本性，他根本不知道自己在做什么。啊。对对对，哎、啊、哎，现在赶去梅龙镇，说不定还来得及。对，找虫头婆婆帮忙。天机已经泄露，你们好自为之。 哎呀，这是什么底线啊！危机关头，人却不见了。床头婆婆又有她的难处，而且我们应该靠自己。呃，靠自己，靠自己，走走走。好痛啊！哎呀，小石头啊，嗯、你要顾着宴气才行啊！哎呀，赶着救命，你忍耐一下啊！不要急，我撑得住。 我没事，救柳毅要紧。哇，一直在刘姐，还说没事。呃，呃，这样吧，我先去救柳毅，你们在这儿休息。那好吧。哦、啊，石敢当，你的包袱。啊、小心啊！你们也是、啊。嗯。你辛不辛苦啊？我们歇会儿吧。哦。我看你也口渴了，我去拿水回来。 又给你添麻烦了！笨手笨脚，惨不忍睹。盖江大哥，哥已经遇见。 剑随意走，啊！力于手，眼观于兔，发于剑，刺、呃！啊啊啊,啊！啊啊 理由，你拉了我一整天，一定饿了。那碰巧呢，我看见一只兔子，我想把它抓回来烤给你吃嘛。你真了不起，兔子烤的好香啊。我记得有一次，我烤兔子给我娘吃，烤的时候我竟然睡着了，最后连厨房也烧了。我娘为了救我，受了伤。 是因为你爷爷和赖松的恩怨，你才会有瞌睡症的。我娘想叫我做芝麻大饼，我每次都烤焦了，因为我不够专心。我们一定会把好彩妈救出来的。谢谢燕西。梅龙镇，好彩妹呀！热闹。什么事、啊？我对不起感爷。啊。 我没脸见他呀！柳毅是不是已经还不出来？哎呀，就是这俩混蛋先我去不役。老板说要杀了柳毅，没指定是我，你杀也可以啊。他也没指定是我呀。喂，柳毅。对。站住！别走。 柳毅已经被被他们两个害死了。柳毅摔到河里，你们有没有找到尸首？嗯，这样不能证明柳毅已经死了，说不定吉人天相，对不对？还站在这儿？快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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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、啊！马上去，我们帮忙找，分头找。 请问有没有人了、啊？主人不在家，不行，有道是不请自来，非守礼之道，我不能做不速之客呀。好香啊，馒头啊！ 问自取，是为贼也。晚、哎啊、生实在罪过。公子虽然饿至晕倒，但是看见灶上有热馒头，都不自取进食。这名公子是一个守礼的老实人。晚生柳一家住三星镇。慢用。 柳毅谈吐温文，怎么落得如此狼狈？在下本来有个意中人，就，只敢言，可是他大哥反对我们私定终身，居然派人来追杀我。我真的很想回去见他。难得公子如此情深？你,你跟我来。好、啊，快躲进去，哦，千万别出来！听见什么声音都别管，否则你会结束难逃。